唔使錢都可以養生㗎。依3樣嘅純小工具咧，一定要用起嚟，尤其是等會的第3個，第一個掃子。哦，不，勺子，家家户户都有吧？可以选这种勺柄比较长的，勺体呢圆润光滑的不锈钢勺子。接下来呢，教你们4个 magic 的用法。如果平时呢会觉得颈背酸痛的话，都可以用它刮一下颈后的大椎穴；腰疼的话就刮后背和手背，这样呢就可以改善腰部，促进整个的血液循环，缓解腰疼的问题。如果说你有便秘的问题，也能帮你搞定。腰着肚脐顺时针转圈刮痧，促进我们胃肠道的蠕动，能很好的缓解便秘的问题。再来，像我平时看电脑久了的话，眼睛呢又干又累的，就可以用这个勺柄揉我们眼周的穴位，也可以用它来呢轮刮眼眶。想不到吧，一把小小的勺子能有这么多的用处，省钱省到家了。下一个，噔噔噔噔，眼熟不你们？神奇咖啡杯多，应该都不陌生了吧？很多人喝完咖啡这玩意就给扔了，我来教你们把废物变成宝。拿根艾灸条插在中间，立马变成一个艾灸支架。如果说你湿气比较重或者睡眠不好，到了秋冬季节呢，手脚冰冷的话，可以灸一下这个涌泉穴，把它一垫高呢，就可以继续灸3阴交，对安神助眠特别有效。提醒你们一下，因为我平时用这个方法呢灸的比较多，底下呢记得放一张白纸，打扫的时候呢一扔就完事了，解放上手又不花钱，以后不用求着你对象帮你拿着了。第3个，网球还是大牌的绝对的原创，全网你都找不到。因为我从小打网球嘛，跟他的关系呢就特别好，总想着呢跟他整点互动，没想到这一小小的球呢被我开发成一个缩小版的按摩椅，就那么几块钱，教你们3个动作：1踩、2夹、3按摩。在我们的脚底上呢分布了很多的穴位，可以将网球沿着脚跟一直滚至前脚，重复滚动个5到10分钟，力量呢不能太轻也不能太重，感到轻微的酸痛呢就可以了。这个动作既简单又可以帮我们伸展脚底的筋膜，还能按摩到痛处，缓解我们一天下来脚部的疲劳，尤其是走路比较多或者久坐的朋友。第2個，膝蓋夾球，隨住年紀越嚟越大膝頭哥嘅磨損都越嚟越嚴重，尤其我哋一般中意打波嘅朋友，所以一定要提早學識點樣去保護膝頭哥。我們的上身呢坐直，將網球夾在2個膝蓋之間，輕輕的抬起腳跟，自然的呼吸，保持這個姿勢呢大概2分鐘，每天只要做2到3次，能夠鍛鍊到我們膝蓋附近的肌肉群，幫助它減負，從而減少整個膝蓋的磨損。而且這些肌肉呢平時是用不上的，就是你能練到。第3，揉腹部。我家老中醫爺經常跟我說，腹儀常揉，就是在醒後呢和睡前都得去揉你小腹周圍，長期堅持下來，可以增加整個腸胃的蠕動，還有脾肺的功能。現在的人就得有，將網球隔着你的衣服，圍着肚臍眼呢，採用逆時針和順時針交替的方法，輕揉着它的周圍，幫助你整個的消化。很多人就會說，為什麼你不用手搞這麼多事幹嘛？你就先去試試看，只用手的話呢，按起來沒什麼太大感覺，用上它呢，力度就很均勻，而且你需要使上的力呢更小。作為一個養生人呢，無時無刻都會想把身邊的東西利用起來。要是你們有什麼好玩又好用的小工具呢，趕緊來分享給我。拜拜拜拜。